当心，国家二级心理咨询室，当心情感日记专栏主创主笔，2007年9月成立。当心情感心理咨询工作室，以下文章观点内容均来自工作室的真实案例分析编辑。若有情感心理疑惑等问题，欢迎朋友们留言咨询。作品侵权必究，为什么这个女人明明知道出轨以后她将会承担很大的风险，她在这个出轨被发现以后也会变得人们都开始唾弃她，但是她为什么还要出轨呢？因为这个但凡是人，他都有一种侥幸心理，他都觉得可能这一次不会有事情，但是生活不是你觉得事情发生了就要有去承担责任的准备。作为一个男人，如何尽早的发现你的老婆是否有出轨的痕迹，看了这篇文章明白他们的侥幸心理，你或许能从别的地方再去发现。一，就这么一次他也不会发现。有的女人觉得我就是出轨这一次，下一次我就不再和这个男的有来往了，我的丈夫不会发现的。但是请你记住了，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，这一次可能就是导致你们婚姻破碎的导火索。你可能觉得这一次没有什么，但是你不知道你出轨的那个男人会不会留下什么证据。如果他掌握了你的证据，他下次还会约你出来，你说你是出去还是不出去呢？这么一来二去的，肯定就会被你的丈夫发现，你们的婚姻也就走到了尽头。不要用试一试的心理去做出轨这件事情，只要你去做了，就一定会发现。二，我还爱着他，只是身体出轨。而有的女人即使出轨了，还为自己找借口，说自己的心里我还是爱着这个男人了，我只是身体上出轨了，我的精神还没有背叛他。但是身体出轨那也是出轨呀，只要做了这个事情就是错的，不要为自己找借口。你的丈夫可能宁愿你是精神出轨，也不愿意你是身体上的出轨，并且你们要是发生了关系，你的丈夫也很容易就能从你身体上发现异样，不要以为自己做得多么细致。三，大不了就离婚，反正这个男人要我有的人就是用破罐子破摔的心理，认为大不了等他发现之后我们就离婚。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真的到了那一步，真的到了那一天，你还能不能够承受这么大的压力？你不知道这个离了婚以后你该去哪里，你作为一个女人孤苦伶仃的，没有人会去再管你了，离婚以后的事情是你不能够想象的。你都已经到了中年了，你以为你出轨的那个男人还能够要你吗？他是有家室的男人呀，他不可能抛弃了自己的将来去找你的，请你想明白这一点。婚外情对你没有任何的好处，只会让你变得更加的难堪。四，是他先对我不好的。有个女人出轨了，他就开始说是那一个男人先对我不好的，我这次来报复他。但是你要想明白了，你用你的身体去给了别的男人来报复你自己的丈夫，你感觉这样值得吗？还是你自己到最后吃亏了呀？还有你也不知道出轨的那个人有没有病，万一你染上了病，这一下子可就是后悔一辈子的事情了。不要小看这些事情，哪一个环节不如意都会直接造成你们两个人的分道扬镳。你不要忘了你的家里还有孩子还有父母，一大家子事需要慢慢的去整理。但是你一时冲动的出了轨，再去找这些借口都是没有用的了。不要抱侥幸心理，出轨必被抓，婚外情就是一颗毒瘤，染上了就很难戒掉了。